堰塞湖的最下游的一个地点，可以说呢，瓦厂桥这个爆破和挖掘可以说是整个堰塞湖抢险救援工作的一个重中。在昨天的会议当中呢，温家宝总理提出了安全、科学、迅速的救援的这样一指示。兰州军区工兵团还有这个武警部队的水电部队的，我要说明一下，由于泥石流的这个侵袭呢，整个现在白龙河的河床已经上升了9米到10米。那这9米、10米的用了34小时之后呢，有老乡向正在救援、全面展开救援的这个武警、公安，还有这个解放军官兵进行反映，说在民宅里有可能有一位老人有生命的迹象。那接到这个消息呢，武警部队的就进行了第一时间的进行了全面的搜索，全力搜救被困群众。截止到今天上午的8点，共计1157名消防官兵已经赶到了舟区灾区，经过紧急的施救。